少女站在朋友后面，好奇的低头要看看怎么使用喷枪吹洗机车后照镜，结果玻璃瞬间破掉，大块的碎片直接喷向少女眼睛，她捂着脸痛到蹲下来。这时朋友发现情况不对了。屏东一名少女跟着朋友到自助洗车场来洗车，当时呢朋友想要使用喷枪来清理这个后照镜，没有想到呢喷枪对着后照镜之后，造成整个玻璃破掉，碎裂的玻璃直接喷到他的眼睛，造成左眼球破裂。这个眼球呢，看起来就是上面有一些血块，而且有里面的组织哈，比如说虹彩跟玻璃体都有脱出的这个现象，就会像那个烂皮球就皱缩下来了。好，那这样子会导致最后就会导致失明。眼球受伤的少女呢，当时被送到长庚医院开刀5个小时之后，但是视力仍然是没有救回来，从原本的 1.0 变成 0.4 和 0.8。医生建议，其实在这样的意外发生的时候，第一时间应该要马上替眼睛戴上护目镜，还有纸杯来保护受伤的眼睛。但实际上，喷枪的力道也蛮大的，这样的力道却造成玻璃破掉。第一次听说，第一次听说这种案例，这样子的话，可能以后要小心一点。你们都是用来做怎样的清理比较多？哦，其实我们在用它的时候呢，我们会稍微做甩的动作，我们不会直接去做一个压力，一个强压，不要正对着它哦。甚至你要把它这样子的话，一压下去，它就从里面爆出来了。哦，真的会哦，哦，这不是在狗狗罗身上会而已。投币式洗车场里面呢，它所有压力的东西，除了气枪以外，我们还包含了水枪。对着人这样子射的话呢，可能会有一些受伤的疑虑。那一般来说，你们怎么建议客人？我们先会把后照镜往下移，让这个水滴往下，那么我们会有一段距离，这样子才不会去造成它压力过大，或者是集中在某一个点，而让它使它坠落破裂。记者张中华、宋美成、林智慧、屏东、高雄综合报道。怕等秋裤等豆用，12月12起跟着中天走，掰了52台，立刻订阅 YouTube 中天电视频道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万钻分级，同步下载中天快点 TV App， 一键看中天更方便。订阅中天，守护台湾，刷一排加一。